Hello， 大家好，我是下午。你们可以去翻一下我频道之前的影片，有一部影片是我在抱怨我的身高。我有183公分，那这个身高在台湾应该算是一个非常不错的身高，但是我必须说，我个人其实很不满意。而且不满意的原因呢，反而不是太矮，是太高。其实我发现一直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就是矮的人的困扰会被放大，但是高的人的困扰会被缩小。我很常说我不想要太高的时候，就有人说啊，拜托你是怪人哦，不要那么不知足好不好？我必须说，对我来说，高的好处啦，其实也是有，但是对我来说，反而是坏处比好处还要多了一些。那你们要说好处是什么？就是我现在有92公斤，但是没有很显胖。还有一些比较高的东西，我可以比较轻松就拿到，没了，我想不到有什么好处了。那今天这部影片呢，我就来讲一下我这个身高从小到大我遇到了什么样的困扰。首先，蛮多人看到我的第一印象是，哇塞，你这么高，一定很会打篮球吧？这么高，运动机能一定很好哦。对，很多人对我的第一印象是我一定是一个运动健将，运动项目一定非常的拿手，但是 it's not true， 恰好相反，我从小反而是一个超级没有运动细胞的男生，而且我没有运动细胞，并不是我不够努力，是我压根就没有兴趣。你知道，我差不多高中以下，那个时候体育课只要一到自由时间，班上的男生一定就是一窝蜂的跑去打篮球，而我呢，坐在旁边。就在那边看他们打球，看校园的烂风景，一直到下课。而且不只是篮球基本上任何的球类运动，我基本上都是一窍不通的。什么篮球什么羽球排球什么羽球跟排球的发球这种东西，基本上就是体育课一上完我就会忘记了。而且说实话，这个第一印象的问题，我觉得就算了。有些人甚至还会跟我说：“哈，那你身高这么高，不去打篮球很可惜耶。”哈，不是，我就对篮球没有兴趣，为什么我不去打篮球会很可惜啊？为什么身高高的人就一定要去打篮球？我可以请问一下吗？我反而不会觉得这是一件很可惜的事情。我觉得我就对篮球没有兴趣，这有什么好可惜而言的？我很搞不清楚，就是大家为什么就是要把高跟运动很强连接在一起。我知道高对运动一定是一个非常大的优势，没有错。说实话，这个优势它对我的生活完全没有任何的加分作用毕竟我是对运动没有兴趣嘛。而且说实话，我也是在高中2年级的时候，我才发现我喜欢跳舞，然后跳舞也成为我一直到现在唯一有在坚持的运动。在那之前，我基本上不怎么运动的，跑步跑个几公尺大概就会喘了，走楼梯走个几层我就会喘得要命。首先，身高高一定就是会有一个坏处，是会撞东撞西的。像是捷运或者是火车，他们的扶手比较低嘛，你可能就会撞到。但是那个东西其实应该差不多，你有个175公分就会撞到了，所以我倒觉得是还好。主要是招牌，你们可能也觉得183不太会撞到招牌，对不对？但是你们错了，有些店家他们非常喜欢在他们的店面外面弄一个大字报。而且那些大字报，我不知道他们是怕太多人看不到还是怎样，他们都会把大字报弄得很下面，所以基本上就是你只要走着走着一步，所以你就会很痛而且尤其当时我可能专心的在走路，专心的在听音乐，然后可能偶尔滑个手机，然后突然就无意识的突然就。你知道吗？那是无意识撞到的，所以会超痛。所以我在高中的时候呢，我就练就了一个技能。我走在路上很专心的时候，我只要一看到我眼前的物体有任何的变动，我就会这样子，前面就刚好有一个非常低的大字报，我差一点就要撞上去了。还有一些像是比较小的房子或者是说仓库这种类型的东西，它们天花板都会比较低，所以你在走路的时候你都必须这样走。你就必须要弯腰，或者是你要把头这样子低下来走。其实说实话，那个久了真的很不舒服。再来，我高中在升旗的时候，先说一下我很生气。我高中在升旗的时候呢，我们有时候我们的学校会要求我们要坐那个小板凳，
但是那个小板凳对于高个子来说，完全就是一个噩梦，因为你在坐那个小板凳的时候呢，那个小板凳的椅子都非常非常的矮，所以你坐下去的时候，你的腿是会整个抬起来的。久而久之啊，你就会发现那个板凳啊，完全对于高个子来说，完全就是一个反人体工学的设计，所以通常坐久了，你的背真的就会酸到一个爆炸。还有就是有一些展场活动，他们可能会有椅子排成一排一排一排的，然后基本上它的空隙只要稍微小一点点，你的脚只要稍微一动一下，你就很容易挡到别人的。有时候我会有翘脚的习惯，我脚一翘起来，哦不好意思，旁边人就被挡到了。有些缝隙甚至是小到我用正常的坐姿坐着，我基本上也会因为脚太长的关系而挡到那个出路，我就必须要这样子缩得非常非常的紧，我才可以把那条路让出来。再来这个最后一点，它可能比较适用于我个人身上，因为毕竟我是一个非二元性别，我觉得我是男生也是女生。然后在台湾，很多人会把高跟壮啊、很勇啊、很猛这些东西，这些 keyword 连接在一起，但是这些东西、这些形象，我一个都没有。说实话，我平常算是一个比较唯唯诺诺的人，所以有时候我表现得很唯唯诺诺，还会有很多人觉得很恶心，就是只是因为我长得很高，我长得很粗壮，就因为我高的关系，我没有办法把我原本的性格展现出来，我真的觉得这也算是一个对我比较大的困扰之一。好，其实说实话，我知道矮的人也有矮的人的困扰，但说实话，高的人真的也有高的人的困扰。就是我真的希望大家不要把高的人的困扰放在一边，高的人真的也是有蛮多困扰的。而且优点、缺点这个东西，每个人适用的不一样。像是很多人说的高的人的优点，就完全不适用于我身上。我说我不喜欢高，有些人会说我是在秀身高，有些人会说我不知足。有些人会反过来跟我说我不懂矮的人的困扰，因为我没有矮过，所以我没办法体会矮的人的困扰。但是同样的，你们确实也没有办法体会高的人的困扰，所以拜托啦，就是将心比心一下，真的。